中华田园犬到底有多懂事，看看这只狗就知道了。视频中这只懂事的狗狗叫大黄，跟随主人已有四年之久。要说大黄是一条充满灵性的狗狗，一点也不为过。不论家里还是外面，它都会帮主人做一些力所能及的事情，从来不吃白食。女主人下地干活，它在一旁递秧苗给主人打手；男主人睡觉，它就充当仆人给主人扇风；女主人蹲在河边洗衣服，大黄看见后贴心地送来凳子；男主人这边要拍视频，他又马上跑来客串打点。网友们看了都说，大黄为了这个家真是操碎了狗心，这狗粮绝对没有白吃。但不管做什么，大黄总是任劳任怨，十分懂得感恩。这天看见女主人生病在床，他贴心地给主人盖上了被子，又打开了热水，为主人准备好药物后，大黄蹲守在一旁，直到看见女主人苏醒，他才放心离开。主人为了奖励大黄，特意给他做了猪肝汤，对于这种美味，他却毫不犹豫地去叼来妈妈的饭碗，示意主人分一半给妈妈。当看到妈妈吃了以后，大黄这才肯吃。在这里，秋哥不得不说，这只狗真的比当今世上有些人都要懂事。狗可以永远都是狗，而人有时候却真的不是人。在此，希望狗主人可以好好善待这只狗狗。感谢您的关注与点赞，秋哥持续为您分享更多精彩视频。